看这一题，他说哈 ，x 满足这个方程式啊，那么 2x 减7为何？它有两种情况的，一种情况是这个等于零，或者这个等于零，所以呢有两种情况，一种是 x 哈等于2，一种是 x 哈等于，如果是等于零的话，就是1/2啊。那所以我就晓得哈 ，2x 呢减7。这等于多少？2或者是呢1/2啊 ，x， 我带进去哈，2×2一种情况减7，这是负3呢。啊，另外一种情况是2×2/7嘛哈，减7等于0呢，这个实际上就是这种情况了。第二种情况是2×7等于0嘛，第二种情况，啊你带进去当然等于0，所以呢这个有可能什么呢？有可能是-3，也有可能是零，零是第二种情况，-3是第一种情况，所以是零跟-3呢。所以呢，答案应该要选 C， 零或者是-3。